欢迎来到黎春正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。杨幂不愧是时尚宠儿，基础评价单品在她身上身价倍增。杨幂作为公众人物，各方面条件都是上等的，除了专业技能和综艺技能让人眼前一亮外，时尚技能也是满分的。在这方面他表现最好的就是可以给基础评价单品升值，所有不起眼的小配饰出现在他身上都能被赋予新的力量，这一个点从他下面几套造型中就能看得出来。杨幂穿衣不太讲究方式方法，绝大多数都以简约随性形象示人的她，反而在这个追求极致美丽时代闯出了一片天。喜欢杨幂或者想要跟着杨幂学穿搭的姐妹，是时候开始行动了。跟着她学穿搭，首先不用担心暴露身材缺陷，撑不满一身的穿衣方式是我们学习的重点，也是包容身形的最佳方式。在众多穿上身松松垮垮的单品中，杨幂最爱的就是上松下紧的穿衣方式，宽松衬衫叠搭宽松风衣是杨幂的最爱，上半身单品宽松度永远是可以装下两个人的状态，嘻哈又帅气。最关键的是人们明白她身材有多好，所以以这种造型穿出门，非但不会失去观众缘，反而会因此勾起人们的好奇心。杨幂在挑选撑不满一身的单品时，并没有忽略上下衣的配合，这也给我们提了一个醒，如果你的身材百分百不适合紧身单品，在挑选宽松单品时，上衣可以选择绝对宽松版型，下装可以选择相对宽松版型。这样一来，既不会暴露身材瑕疵，又能在保证整体嘻哈范的同时展示出层次感，时髦又前卫。杨幂这套穿搭就把绝对宽松和相对宽松展示得淋漓尽致，松松垮垮的毛绒格纹外套，慵懒随性又有云淡风轻范，单就这件单品来看，就能感受到它万事笃定的魄力，不说话就能让人感受到爱谁谁的气场，很酷很潇洒。相对宽松的拖地阔腿裤和上衣相比，可以毫不违心地说很瘦，视觉效果很美。其次，不用担心时不时尚的问题，只要满足以下几个条件，你也可以像他一样能把基础评价单品穿出高级感。第一个条件，一定要循序渐进地改善自己的气质。其实说实话，穿衣打扮好不好看，气质占了 60%， 这也是为什么有的人穿尿素袋子都能穿出超模范的原因。有条件的姐妹，一定要先把气质搞起来。第二个条件，一定不要刻意秀身材，随时随地展示完美身材是非常呆板且没有新意的。像杨幂这种穿衣方式就很给力，有好身材不外露，才能在兴致来了之后快速收获好人缘。当然了，不推荐大家秀身材，并不代表不希望大家有一副健康自信并能引以为傲的皮囊，因为只有这样才有资本把平价单品穿出高级效果。第三个条件是满足以上两个条件后才能保证这一条件成立的，这一条件就是希望大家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尽可能的多选一些小配饰。小配饰在单品搭配得体、气质给力的情况下，可以发挥出事半功倍的效果。毫不夸张地说，杨幂身上这套造型，正是因为有了这些小配饰的加持，整体造型才会变得如此丰满。入目所及，没有一点缺陷和瑕疵，存在感不是一般的强。如果大家希望像杨幂一样，也可以尽可能的把手头的饰品运用上。
你可以选择增加小女人味的甜美配饰，比如蝴蝶结发卡、耳钉、手链等，也可以选择增加个性的中性饰品，比如杨幂身上这种纯色鸭舌帽、韩系围巾、慵懒系手提包等。它既可以是中性嘻哈风格，可以是甜美可爱风格，可以是校园风，也可以是职业范。日常生活中的她时而还会展示成熟大女人风格，轻熟知性、妩媚纯欲、端庄优雅等，都是杨幂习惯性选择的风格。所以想要跟着她学穿搭的姐妹，基本都是学无止境的。即使你觉得西装短裙、黑丝高跟鞋好看，但也不能经常性选择，偶尔穿一下是情趣，经常穿就会变成轻浮。和这个选款道理相同的还有其他风格，大家一定要及时避雷，否则整个人将会失去穿搭的乐趣。杨幂也正因为明白这个道理，所以才会多种风格同时进行，时不时就能挑战人们的审美。绝大多数情况下都是可以一遍遍刷新人们认知的，存在感极强。感谢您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本时事通讯有用，请不要忘记点赞、评论和订阅。祝您生活愉快，充满活力。再见。